了解科技资讯，把握行业脉搏。大家好，我是 Koala， 欢迎收看科技周报。如何将非结构化数据预处理为 LLM 易于理解的整洁格式，是目前的一大热点。OmniPath 是一个非结构化数据解析器，它能够对文档、图像、视频、音频和网页等多种数据来源进行解析，转化为高质量的结构化 Markdown 格式。考拉认为，高质量的数据是提升 LLM 表现的重要基础，这让 OmniPath 有潜力成为 AI 开发工作流中的一个重要工具。但 OmniPath 也面临一些挑战，比如它需要较大的 GPU 内存，这可能会限制它在一些资源受限环境中的应用。此外，对于一些特定语言或复杂格式的文档，其解析效果可能还需要进一步改进。Smart Components 是一个非常有趣的 .NET 实验项目，它提供了一系列预构建的 AI UI 组件，适用于 Blazor 等框架。例如，用户可以使用 Smart Paste 组件读取粘贴板，自动填充表单，也可以使用 Smart Text Area 获得输入自动补全的能力。考拉认为 ，Smart Components 的出现让大家开始思考如何将 AI 能力与传统 UI 相结合，让更多基础用户场景从 AI 中受益。近期，该团队还结合 Chrome 内置 AI 的能力，演示了本地 AI 和智能 UI 结合的思路，效果也很不错。对 Chrome 内置 AI 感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观看我们上周发布的讲解视频。SmoothMQ 是一个开源 Amazon SQS 替代品，它完全兼容 SQS API 提供的基础的 UI 界面，并内置了高级功能，如可观测性和消息调度。SmoothMQ 让消息队列的使用变得更加简单直观。基于 SQLite 使它可以用单个二进制文件分发，部署简单。考拉认为，作为一个相对新的轻量级项目 ，SmoothMQ 在稳定性和性能方面肯定还无法达到 SQS 的水平，但对一些小型原型项目或者在自动化测试中模拟 SQS API 的场景 ，SmoothMQ 还是非常值得一试。OmKube 是一个开发环境配置工具，只需一行命令就能将全新的 Ubuntu 系统变成功能齐全的 Web 开发环境。它精心挑选了一系列常用的开发工具和应用，并对它们进行了优化配置，让开发者可以直接上手使用，不需花费大量时间去研究和配置各种工具。考拉认为 OmKube 的出现反映了一个有趣的现象，随着开发工具和环境的复杂化，越来越多的开发者开始追求懒人包式的一站式解决方案。这种工具既能满足新手快速上手的需求，又能为有经验的开发者提供一个不错的基础配置，方便二次开发。GridStack 是一个用于创建响应式、可拖拽、可调整大小、网格布局的 JS 库，它可以与任何框架结合使用，并且支持移动端。基于它提供的强大交互性和定制能力，特别适合用于构建复杂的仪表板和管理界面。考拉认为 GridStack 的设计理念非常符合现代 Web 开发的需求，保持自身功能完整应用的同时，又不与任何框架绑定。在当前前端技术栈多样化的环境中，能够与多种框架兼容的工具往往更受欢迎，因为它们提供了更大的灵活性和可移植性。ScreenGo 是一个面向开发者的开源屏幕共享工具，通过 WebRTC 提供低延迟、高分辨率的屏幕共享体验。它支持多用户共享集成的 Turn 服务器，可以通过 Docker 或单一二进制文件进行部署。考拉认为 ScreenGo 轻量级和自部署的特性很容易获得开发者的青睐。在保护隐私的基础上，可以使用 ScreenGo 完成代码讲解、远程排查问题的任务。对屏幕共享技术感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阅读它清晰的源代码进行学习。以上就是本期科技周报的全部内容，谢谢您的收看。如果内容对您有帮助，请一键3连支持我们。